佳佳，有一桩事体，同你帮帮忙。今朝夜里向呢，我想到陈老师吃一顿浪漫的烛光晚餐，要做一个浪漫的气氛。那么你嘛，底子比较多个，创意也蛮灵感。但我想想啊，哪样子可以制造一个非常浪漫的一个氛围？哇，施老师你简直太浪漫了！办法嘛，我想一下啊。动力不是问题啊。施老师啊，你真是个贴心的好男人。我要是以后有老公能像你这样多好啊！我告诉你吧，对于真心爱你的女人来说，浪漫跟钱木有关系，最省钱的往往是最浪漫的。啊，不会吧？只能给浪漫，你还上动力，不可能的吧？怎么不可能呀？浪漫跟钱没有关系的。我知道呢，最近有一种夜里会发光的纸星星，就是那种荧光的星星，你把它贴在你和陈老师卧室的天花板上，这样等到晚上，他电灯一关的时候，就会拼出一个 I love you 的形状，多浪漫呀！哎，佳佳，这个点子灵啊！在那个天花板上向，两个人在纸上向，灯一关，啪亮出来 ，I love you！ 哎呦，可是等我神来是我的眼睛手疼个噻！对。哎呀，哎，佳佳，我到我再放点音乐。好醉了在，老公，冰冰，快回来！哎，你带什么去的？施老师，你不知道哪里有买，一会儿我陪你去买吧。林哥，哎，不过，佳佳，你千万不能告诉陈老师啊，我要给他一份惊喜。啥事体呢？两个晓得呀？可是问题啥？啊，不，佳佳之前辣海讲里头学堂里向个事体。啥事体呀？我出去了啊。你干什么去啊？我去外头去溜溜呀，去堆堆。那么那个等现在侬边边到爷娘搭去。多少钱？外婆嘛，去几里瓜，逢年过节我们来想拿的，先侬们再回去带外婆外婆屋里向，那么奶妈的呀啊，那么让边边呢今天睡跟到爷娘屋里向啊，那么我不打电话你别出来，我打电话你再出来。时光帮了，肯定有啥问题。哎，姐姐，哎，陈老师，现在喝完了，我家带准备去白相呀？我出去随便走走啊。啊。哟，最大，对呀。爸爸你也是我的，宝宝，跟他一起出去。宝宝出去了。等小妈妈呢，也到那带外公外婆搭去了。今天你睡了外公外婆搭，哎啦。刚才我们一起出去白相。可是已经白相，宝宝出去办事体，不是去白相的啊！你这是这个阿刁，不是到你刚刚白相出来吗？我可是出去一点点也没进，你啥个么子也不帮我忙。啊，啥么子啊？那个小朋友哪口就搿样讲闲话的？哎，那个当第23点少9分钟呢？哎，我出事嘛，但是我住下掉呀。那出事嘛，用些人的动力，哪有那种说法个？哎呦，那真的非常皮的。我哪有动力了还呀？去走呢，不许得那个阿刁这样不抢的。那个人呢，我走脱个子，我哪？那到底样都在，哎的，哎。而且呢，那个出去子啊，到夜里10点钟出来啊，10点钟，寻到弟兄去啊。啊，行。哎，啥才寻你弟兄去呢？啊，那寻到弟兄没得寻弟兄，那啥子门啥的呢？哦，那么寻到弟兄有动力的呀？肯定不动力啊！我不动力。那人真的踏实得不得了。那，是的啊，10点钟，士兵连招开始，你出来。啊，10点钟，哎，哦，10点钟，啊，我们这边在吵开，啊，懂了，去，阿达，哥不能，200块再不行，那7点半，那啦，成绩看出话是啦？不是成绩，我真的呀，现在没得显示句，唉，这弄个3把手，啊，10点钟过呀，10点钟，现在弄，哎，你每天哪搞啥？啊。再弄个2块，你大点。是啊。
对，进来啊！哎，不许的啊！哎，谢陆克呗。嗯，哎，难怪今朝同学生有点少不对啊。那有不对。你想不来动力噻？根本我跟弟兄之间白相总归要用动力，你分不我上一步。搿么病呢？你想哪能让说法子？今朝本来动力辰光，味道也没这一点。难得上上去个啊！我和我边呢10点过后再转来。我总觉着里向有点少花头进来。哎呀，搿个也正常个，我不白相到12点钟光我会转。哎，你好好边我到冰冰为你小娘屋里去住。埃个有点奇怪的，那时候怎么跟了很多一道去呢？谁说呀？我来想呀。哎，只不过刚讲我来外头看见，你都两个头一道这个，很牛个。阿伟都是，我看不是阿伟，谁是个？你都是人两高头木头，你才得了一台了。不会吧？不来现在快点，你帮我想想办法，我一定要早上到两高头得了一台。谁说个样子？跟我阿爸去做的这个。有啥不能做呀？哎，你这样呢？非要我真的做到点上门子，那肯定不让我输了，有没有？那还不让你输，不让你输的？高头女主人啥人啊？我让你输的。来帮我去装到两高头。不是我做来子你都两高头嘛，人高也差脱的呀。你到两高头肯定不输了一台，不记得我跟你去输。我帮你讲，接着你帮我装到两高头得了一台，我弄我屋里送两年，我才不能去做个得烧个。私募基金。对，私募基金。谁不我？谁不能？真的。真的，我盖我说手。哎，搿个单是可以看得起做看是吧？你分析分析情况。来帮我分析分析看。今朝你海南到海冰冰。对。哎，现在还顺带你到娘家去。到娘屋里去。哎，海我嘛出去白相，这个不到10点钟过后又转来。那么再跟娇娇两高头一来。出去的。侬前所有人全部转开，我屋里空出来，侪是说你到两高头今朝像同房了。真的够文个两人。搿只中山看不出好的。到一讲么那中山。哎，那侬熬到了还是呢？不管，阿快，你再帮我想想办法。搿样子。来飞机，来打只电话，来寻搿个私家侦探来跟踪你，一直跟那里看看你到底在做啥。不来个。私家侦探能想得出个？弄得了外头侪晓得你屋里向事体的，人家讲家丑不可外扬，我是连面孔也没着呢。弄得了到我哪敢好啥子法子呢？你看啥来噻？啥人呢？私家侦探也不行。我跟来了。哪跟的呀？老丁了。你不来了，你没去错，你有去错个，你屋子开这的，我跟得了你了，真的。那么只有一个办法。啥办法？我的杀手锏。啥杀手锏？视频对话。视频对话。哎，你不是有 QQ 的嘛？你拿着笔记本放在房间里。上海那个 QQ，你再拿着笔记本上我 QQ，你两高头 QQ 视频对话，你到了房间里做啥个事体，你侪看得见。还办法？还办法。搿么样子，我得先到冰冰带你爷娘屋里去。哎，你快点去，我这些快递再转来啊！快点去啊！送麦啊，你别忘记他。烦的。阿龙好来多回来。我当然了，接着到做这份事，我去做特工啊！现在，反正我是中国的007。别开我，老害怕，老害怕。哎，这个别打了。哦，干了。阿来了。哎呦，这个两个人住来的哪？那我嘞？哎，你两个。好像这个男生是不是乱弄个玫瑰花？这个世界上，几年还帮我买玫瑰花的，这反正嘛。我你，
真开心的，你看真的是我有无意到了。来吃那个嘛，哎，你哪弄许多块的？那看起来还是太花来花去了吧？可不是人嘛。哎，我才是为此带种啥啊？对啥？这样没用嘛。咁哪对呢？这趁得起客气呢。哦。哎，你讲我啥不出健康的，但真的没想我呢。我的干活的都不得了。切，两姐一对白好，啥干啥？证明咱看见是对待我的种样子。哎，娇娇啊！哎，来，过来帮忙吧！哎，来了。来，快点，你打烂我啊！慢一点。你打烂我啊！哎，我来。哎，你也来说菜。慢点说。哎呀，慢点。好了，哎呀，I love you。俺这现在看着克林顿跟莱文斯基才是个叫戏啊！佳佳，哎，去挪灯柜的。哇！哎，佳佳，你快到床头来，来上来看看。哎，那个 ，I love you。哎呦，个张也是设计的，来，太棒了。哎，那和明天先生回来的困难。哎，快点，快点。原谅，我们选择绿色；酿造，我们秉持传统；品质，我们追求卓越。造就了每一滴沙洲幽黄都闪烁着绿色的光芒。苏州德奥电梯有限公司董事长朱新民先生携全体员工恭祝苏州市民新年快乐，万事如意。金蛇贺岁，盛世欢腾，红蚂蚁鼓动新春第一会，幸福家装消费特权行动3月3日全线启动，全新品质，全新服务，给你最硬的消费特权。红蚂蚁高品质家装，你品味到的洋河大曲是1000年之前。降龙报捷去，金蛇送喜来。在这辞旧迎新的欢乐时刻，盛山珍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大吉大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平安幸福。蛇年吉祥，知蜂堂拜年祝福，祝健康，新春报喜，知蜂堂买3送1，赠大礼。绿色天然知蜂堂，好原料，好功效，滋补养生。知蜂堂品质好，口碑好，效果更好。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苏州圣爱医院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金龙摆尾辞旧岁，银蛇翘首贺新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苏州吴王大闸蟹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行大运，万事更如意。爆竹新祝福，银蛇乐报春。绣娘丝绸给全市父老乡亲拜年了，在新的一年中，祝愿四海同春，百业兴旺，美丽中国幸福吉祥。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紫檀阁红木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1分钟还原秀发损伤。欧莱雅1分钟奢焕润发霜，3倍修护成分，发膜及护理，一抹一冲，解决干枯、分叉、毛糙、暗哑、脆弱5大问题。欧莱雅1分钟奢焕润发霜，你值得拥有。我来自苏州银行，我拥有银行金融功能，我具有社会保障功能，我还有公共服务功能，这就是苏州市社会保障市民卡。蛇年到，好运到，
值此新春佳节来临之际，安德装饰全体员工向关心支持公司发展的各界人士拜年啦！恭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心想事成，平安幸福。蛇年到，好运到！值此新春佳节来临之际，大润发公司全体员工向关心支持公司发展的各界人士拜年啦！恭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心想事成，平安幸福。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苏州杜三珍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好德家享受无忧购物体验至诚服务，5星级购物享受建材家具一站购全，更有好德家装饰为你带来整体家居服务理念。好德家给你更好的家。苏州一家人，联通一家亲，中国联通苏州分公司，请您共同欣赏。克林顿跟莱文斯基的这个叫戏啊！佳佳，哎，去挪灯柜的。哇，哎，佳佳，你快到床上来，来手上来看看。哎，那个 ，I love you。哎呦，这张也是设计的，来。那和名字也写了回来，你看呢？哎，快点，快点。啥么子？啊！你是好人多两年。苏菲，不，你把这个等到我上来上去，上去。你哪去了？给他我帮不来呢。你看看你做个啥个事情啊？我分做啥？刚比你搞到屋里啊？你啥个我呢？啊，我有个证据在我地那里。你听我说，我问。哪我问的呀？叫。我都想了，你哪会对我不浪费一个？哦。来自大水海的，没有陈老师，这是误会。我为什么呢？我不是你来事啊，那是我来事。你讲闲话。你想与我为？你想我为？我来教示。教示什么水平？平常看你一本正经的正人君子啊，今天都出搿样开战书的事体来。光带我来想，拿我把冰冰猪块经济单要鸟里去，不止先头亏的500块钿，现在出去。不是。我晓得哪能倒翻啊！500块钿的500块钿，你把出去开忙啊！等我上来上去，侬啥点弄我车子？你要那个袋子把你太光了噻！孩子，俺讲完了，侬两个人才讲完了。那除非叫实真身，好，做来是吗？你给我滚！你讲的是爱种闲话呢？你今天滚啥滚？你干？搞这个，我跟你讲，你忒使我失望了。我跟你夫妻是俺的年收入。冰冰是俺头子，你对我会不来讲吗？我对你哪里讲法子？我哪跟你来不的吗？今天做啥子？我哪清啥法子？好，我讲不来听。我本来想等你两高头购一个2人书稿，吃一顿烛光晚餐。我问娇娇，还有啥个好个点子不能一份浪漫？想出来，你看到？那个才是。我清水走，清水贴上去的。我本来想夜里向待在房间里，关着灯来困在上了一口 I love you。可是我对你的一份心，你居然讲啥么子？你来讲啊？你让想啥么子啊？甚至两个人一对 gay 男女。你，那个是哪帮我准备了？来，老公，老公来，baby， 老公。这个回来，等我死了，过来，过来！你哪着的呢？你哪会做这种事呢？不是，你还在拧个了呢？你不搞做海，我不是做呀？你搞做海，你做？你搞做海，你吃屎，你吃屎呢？我干嘛的？你娘带你呢？你娘弄的安排了我屋里向，我供你吃，供你吃，供你睡，供你动地。像2月这样供来，你不知恩不答一直跑来，你现在呢？你插人家呢？你给我滚！不是个水平，我现在，你晓得我现在生意刚刚起来，对，你用了我是那个动力，我带辰光我10倍，我100倍还不呢？我别，你只要离开我屋里向，随便你赚1000万1个亿，等我付得高，滚！分我现在分3个动力了，我出点动力，滚！哎呀，老公，哎，阿仔，你好，哎，哦，搿
搿个我生日还下来。哎，明年50万定心定。阿姐啊，侪是有个事体还得来商量。我呢，现在碰到点问题了，就是搿资金浪向还缺个30-40万。没搿资金呢，我明年50万全部侪派趟的。哎呀，难得点分给你们，难得有句话，神几万，神几万是神几万，你先弄神几万，其他我再想办法催。嗨，小梁，所以是阿姐，你再对我孩子，哎，没办法，你的儿子是跟咱比啊，嗨，那么现在去银行里，我跟你一来到银行里，你拿同理单过来，我再划拨来办啊。嗨，一些是通电话啊，再会。耶！哎呀，老公，谢。你飞来哪一趟？哎呀，不是在倒快这个车嘛，阿拉一半责任了。你倒部分责任，我花的啥多个精力，我动出啥的脑筋，我想把那个浪漫，把那个惊喜带回来呢。你都来好的啥么子啊？你要做该啊！啊，不是看见人家叫做么等了一等，我心里不生分啊。你已经是这个，已经脑子里想个乱七八糟个么子。夫妻之间最重要的是啥？相互信任啊！信任啊没得，做啥个夫妻啊？非常是。你看哎哈，我也非来请你吃啥个烛光晚餐的。今天夜到我要去侬冰冰接走了，你一讲是一来出去，到自家讲去吃一顿饭，我请客。不吃，我跟你讲，儿子吧，你冤枉我还是算数，你现在为冤枉这个信仰，还叫哪办啊？你我错，我明天把佳佳带回去，好了，我明天把佳佳去带回去。不然嘛，我再马上再帮你弄上好子好了哇，好了，我再帮你带回去，记住啊。谢谢吃啊，谢谢。真心的，亲家。用我呢？哎，连同 iPhone 带后子，我帮你再去买个 iPhone。我飞起死了。哎，不对，我们现在快点两点呢。呀，让你去吃屎！唤醒自己。2013，你的能量超乎你想象。红牛维生素功能饮料，一定要办2城1家，不用换手机号，接电话不要钱，打电话每分钟不超过2毛9，还送30分钟12582免费通话。在外都不容易，回家过个好年。神州行，我看行。美莱真美时分，注射除皱，肌肤紧致年轻；注射整形，重塑完美五官。苏州美莱美容医院。你品味到的洋河大曲是1000年之前。苏州广电总台文化产业旗舰，颠覆想象，闪耀呈现。现代传媒广场引领时尚，巅峰地标。国际影视娱乐城，休闲娱乐，财富尽享。苏州演艺中心穿越古今，传承荣耀。携入驻商家，祝全市人民新春愉快，蛇年大吉。招商电话6529360369150528。降龙抱节去，金蛇送喜来。在这辞旧迎新的欢乐时刻，苏州香雪海饭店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大吉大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平安幸福。我叫陈果，是一名苏大的学生。我喜欢唱歌，以前经常参加一些比赛，但是呢，练歌就比较麻烦一些了。现在我想唱歌，只需要打开手机，打开唱吧。唱完以后还可以上传回放，不经意间我还成为了一名网络歌手。能够随时随地的唱歌，我觉得很幸福。中国联通。过吉祥年，喝加多宝，全国销量领先的红罐凉茶，改名加多宝，还是原来的配方，还是熟悉的味道。过吉祥年，喝加多宝。
热烈祝贺以下企业和楼盘荣获最具影响力称号：月湖家天下荣膺苏州最具影响力楼盘，城南核心地铁成熟大盘，美式别墅现房热销中，实景样板雍容绽放，恭迎品鉴。月湖家天下66056888。在朗诗青春系，即使75平米的小户型，也能拥有南北通透的2室2厅和7大收纳系统，足以挑战100平米传统户型，让3代生活安乐舒适。朗诗未来街区青春版科技住宅，合景峰汇国际人民路100万城邦王者登峰，珍藏8期新品上市，88至132平米经典户型全程预约，贵宾热线6731888。精装不仅仅是在房子里，陆晋地产蓝调国际至臻美学园区首席水岸精装，降造法式皇家园林精装，向蓝调国际看齐，62531111。苏州一家人，联通一家亲，中国联通苏州分公司，请您共同欣赏。2个里向放叶子，3个清明青豆子，4个手伯伯结剪子，5个端午吃粽子，6个里向有扇子，7个读书拍门子，8个中秋剥果子，9个打打鹅童子，10个剥开三橘子，11个踢毽子，12个唱游子。日常数据老人们，3清水落太湖边，热水铺康东收据，5花落花理工地，插花拉新青灰色，地灵滚雨摩天轮，位于那红的发自密码口。不动荡，绿的像手举一家门，狗年7天干来嘛。你俩像谁噻？都来都来噻！兄弟啊，你那像是水质顶过。哎呦，阿舅你不晓得呀。士兵聊斋春节特别节目，苏州一家人，不动荡，绿的像手举一家门，狗年7天干来嘛。苏州一家人，联通一家亲，中国联通苏州分公司，请您共同欣赏《士兵聊斋》春节特别节目。苏州一家人一定要看哦！日光房，肯定有啥问题。哎，姐姐，哎，陈老师，现在湖岸弄么子带侬们去不行呀？我出去随便走走啊。啊。
最大，对呀。爸爸没什么的，宝宝，一带出去。宝宝出去了。对熊猫猫呢，也到那带外公外婆打起来。今天你除了外公外婆打，哎呀。可是我们一带出去不想。可是已经不想，宝宝出去陪事体，不是去不想的啊！你这是这个阿刁，不是到那个不想追来吗？我可是就是一点点也没劲，你啥个么子也不帮我忙。啥么子啊？那个小朋友哪可是这样讲闲话的？哎，那个当第二三天少结婚了呢？哎，我出事嘛，但是我拒掉呀。那出事嘛，用些人的动力，哪有那种说法个？哎呦，那真的非要鼻子。我内娱动力了还呀？去，走呢，不许得这个阿刁是俺不抢的。那个人呢，我走脱的，我打，那打的样都在，哎的，哎。而且呢，这个出去子啊，到夜里10点钟出来啊，10点钟，寻到弟兄去啊，行。哎，啥时候寻你弟兄去呢？啊，那寻到弟兄没得寻弟兄，那啥子门啥的呢？哦，那么寻到弟兄也动力的呀？肯定不动力啊！我不动力。那人这个踏实得不得嘞？那，是的啊，10点钟，士兵连招开始，你出来。10点钟，哎，10点钟，我们基本在吵开啊，都去，阿达，哥不能，200块再不行，到7点半。那啦，成绩看出啥子啦？不是成绩，我真的呀，现在没得显示器。唉，这弄个3把啊，10点钟可以啊，10点钟，现在不能。哎，你每天哪忙啥？啊。再弄个2块，你大点。是啊，对，进来啊！哎，不许的啊！哎，小可呗，有啥意思？哎，难怪今朝到网上有点少不得啊。哪有不得？你想不来动力噻？根本我跟弟兄出去不想，总归要用动力，你不帮我上一帮。搿么凭呢？你想哪能让说法子？今朝不来动力辰光，味道也没这一个。那都让上去了啊！我好外边呢10点过后再转来。我怎么觉里向有点少话头进来？哎呀，这个也正常的，我不想在12点钟搞我转。哎，你好边我到冰冰问你爷娘屋里去住。那个有点奇怪的，你说怎么跟了很多一起去呢？谁说呀？我来想呀。哎，只不过看见我的外头看见，你都2个头一带这个，很牛的。阿伟都是，我看不是阿伟，谁是的？你都是人2个头木头，你才得了一带了。不会吧？不来现在快点，你帮我想办法，我一定要找你到2个头得了一带。谁说这样子？跟我阿爸去做的这个。有啥不能做呀？哎，你这样呢？非要我真的做到点啥么子，那肯定不让我输了，有没有？那还不让你输，不让你输的？搞成女主人啥你啊？我让你输的。来帮我去装到2个头。不是我做来子你做2个头嘛，人家差头呀，你做2个头肯定不输了一代，不记得我跟你去输。我帮你讲，记得你帮我装到2个头得了一代，我弄我屋里送2钿，我才不能去做个多少个。私募基金。对，私募基金。才不我。才不能。真的。我干我说说。哎，这个但是可以看得起做客是吧？你分析情况。再帮分析看。今朝你海南到海冰冰。对。哎，现在还树带很多娘家去。娘屋里去。哎，海我嘛出去白相，这个不打10点钟过后飞转来。那么再跟娇娇2个头一来出去的，侬前所有人全部转开，我屋里空出来，侪是10里多2个头，今朝像同忙了。真的够文恶2人。搿只中山看不出好的。到一讲么子中山。哎，那侬熬到了还是呢？不管，阿快，你再帮我想办法。搿样子，来飞机，来打只电话，来寻搿个私家侦探来跟踪你，一直跟那里看看你到底在做啥。不来个，私家侦
真能想得出的，弄得了外头侪晓得你屋里向的事体的。人家讲家丑不可外扬，我是一面孔也没着呢。弄得了我哪敢好啥子法子呢？你看啥来噻？啥人？私家侦探也不行啊！我跟来了。哪跟的呀？我盯了。你不来了，你没去错，你有去错的，你屋头开嘴的，那我跟得来了，真的。那么只有一个办法，我的杀手锏。啥杀手锏？视频对话。视频对话。哎，你不是有 QQ 的嘛？啊。你拿着笔记本放在房间里。啊。上海那个 QQ，你再拿着笔记本上我 QQ，你两个人 QQ 视频对话，你到了房间里做啥个事体，你谁看得见？还办法？啊是。还办法？搿么样子，我得先到冰冰带你爷娘屋里去。哎，你快点去，我这些快点再转来啊！快点去啊！啊，送我啊，你别忘记他。烦的。我当然了，就是到做这份事，我去做特工啊！现在，反正我是中国的007。别烦我，老害怕，哎，这个别打了。哦，打了。阿来了。哎呦，这个两个人住来的哪？来我来。哎，这是我的地方。好，这个男的，比谁多弄个玫瑰花。是你还不帮我买玫瑰花的，就是板凳嘛。我你。我有胡知道了。这是啥？来吃那个嘛。哎，你哪弄起到快点？那看你还是太晃来晃去了吧？控制人嘛。哎，我随时为止带成啥啊？对啥？这样没用啊。咁哪对呢？这趁人去看去了。哎，你讲我上不出全靠门，这真的蛮像我呢。我的干活的都不得了。切，两姐对白好，我干啥？这你那看见是对待我为重要。哎，娇娇啊！哎，来，过来帮我忙吧。哎，来了。来，快点，你打拦我啊！慢一点。你打拦我啊！哎，我来了。哎，你也来说菜。慢点说。哎呀，好了。哎呀，I love you。啊，这现在看着克林顿跟莱文斯基才是个叫戏啊！佳佳，哎，去挪灯柜的。哇！哎，佳佳，你快到床头来，到床上来看看。哎，来看 ，I love you。哎呦，个张也是设计的，来，太棒了。哎，那和平姐先回来你看呢？哎，快点。原谅，我们选择绿色；酿造，我们秉持传统；品质，我们追求卓越。造就了每一滴沙洲幽黄都闪烁着绿色的光芒。苏州德奥电梯有限公司董事长朱新民先生携全体员工恭祝苏州市民新年快乐，万事如意。金蛇贺岁，盛世欢腾，红蚂蚁鼓动新春第1会，幸福家装消费特权行动3月3日全线启动，全新品质，全新服务，给你最硬的消费特权。红蚂蚁高品质家装，你品味到的洋河大曲是1000年之前。降龙抱节去，金蛇送喜来。
在这辞旧迎新的欢乐时刻，盛山珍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大吉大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平安幸福。蛇年吉祥，知蜂堂拜年祝福，祝健康。新春报喜，知蜂堂买3送1赠大礼。绿色天然知蜂堂，好原料，好功效，滋补养生。知蜂堂品质好，口碑好，效果更好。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苏州圣爱医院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金龙摆尾辞旧岁，银蛇翘首贺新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苏州吴王大闸蟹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行大运，万事更如意。爆竹新祝福，银蛇乐报春。绣娘丝绸给全市父老乡亲拜年啦！在新的一年中，祝愿四海同春，百业兴旺，美丽中国幸福吉祥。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紫檀阁红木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1分钟还原秀发损伤。欧莱雅1分钟奢焕润发霜，3倍修护成分，发膜及护理，一抹一冲，解决干枯、分叉、毛糙、暗哑、脆弱5大问题。哎，佳佳。有一桩事体，能帮帮忙？今朝夜里向呢，我想到陈老师吃一顿浪漫的烛光晚餐，要做一个浪漫的气氛。那么你嘛，点子比较多个，创意也蛮灵感。但我想想啊，哪样子可以制造一个非常浪漫的一个氛围？哇，施老师你简直太浪漫了！办法嘛，我想一下啊。动地不是问题啊。施老师啊，你真是个贴心的好男人。我要是以后有老公能像你这样多好啊！我告诉你吧，对于真心爱你的女人来说，浪漫跟钱木有关系，最省钱的往往是最浪漫的。啊，会吧？只能给浪漫，你还上动地，不可能的吧？怎么不可能呀？浪漫跟钱没有关系的。我知道呢，最近有一种夜里会发光的纸星星，就是那种荧光的星星，你把它贴在你和陈老师卧室的天花板上，这样等到晚上，他电灯一关的时候，就会拼出一个 I love you 的形状，多浪漫呀！哎，佳佳，这个点子灵啊！在那个天花板上向，两个在凳子上向，灯一关，啪亮出来 ，I love you！ 哎呦，可是等我神来是过得也给手头个噻！对。哎呀，哎，佳佳，我再放点音乐。我这里在，老公，冰冰，走回来。哎，你到哪里去的？施老师，你不知道哪里有买，一会儿我陪你去买吧。灵个。哎，不过，佳佳，你千万不能告诉陈老师啊，我要给他一份惊喜。啥事体呢？两个晓得呀？可是我来听啥？哎，不，叫之前辣海港里头学堂里向个事体。啥事体呀？我出去了啊。你到哪里去啊？我去外头去溜溜呀，去堆堆。那么搿就等兄弟侬边到爷娘搭去。为啥去啊？外婆嘛去几里怪，逢年过节我们来想哪带，先侬们再回去带外婆屋里向，那么奶妈的呀啊，那么让边呢今朝睡跟到爷娘屋里向啊，那么我不打电话你别出来，我打电话你再出来。这样不晓得，那个人呢我走脱个在，我打，你打个样都在，哎的，哎。跟现在这个出去子啊，到夜里10点钟出来啊，10点钟，寻到弟兄去啊，行。哎，啥时候寻你弟兄去呢？啊，那寻到弟兄么？在寻弟兄，那啥子门啥的呢？哦，那么寻到弟兄也同意的呀？肯定不同意啊！我不同意。
那人这个踏实得不得了。那，是啊，10点钟，水兵连招开始，你转来。10点钟。哎。10点钟。侬记不得吵开啊？都是。去，阿达，搿个不能，200块再不行，那7点半。那啦，成绩看出话是啦？不是成绩，我真的呀，现在熬得显示句。唉，真弄个3把手。啊，10点钟过呀，10点钟，现在不能。哎，你每天哪搞上啊？再弄个泥块，你大点。是啊，对，进来啊！哎，不许的啊！哎，小可呗，有啥意思？哎，难怪今朝同学生有点少不对啊。哪有不对？你想不来动力噻？根本我跟弟兄之间不想总归用动力，你不帮我上一步。搿么凭呢？你想哪能让说法子？今朝本来动力辰光，味道也没这一点。难得让上去个啊！我和我爹呢10点过后再转来。我总觉着里向有点少话头进来。哎呀，搿个也正常个，我不想到12点钟光我转来。哎，你好好带我到冰冰文琪小娘屋里去住。那个有点奇怪的，你说这不跟了很多一道去呢？谁说呀？我来想呀。哎，只不过看见我来外头看见，你都2个头一道这个，很牛个。阿伟都是，我看不是阿伟，谁是个？你都是人2个头木头你才得了一道了。不会吧？不来想有可能，你帮我想办法，我一定要找你到2个头得了一道。谁说这样子？跟我阿爸去做的这个。有啥不能做呀？哎，你这样呢？非要我真的做到点啥么子，那肯定不让我输了，没得。那还不让你输，不让你输的？搞成女主人啥人啊？我让你输的。来帮我去找到2个头。不是我做来子你都2个头嘛，人高也差得远，你到2个头肯定不输了一道，不记得我跟你去输。我把你讲，记得你帮我找到2个头得了一道，我弄我屋里送2钿，我才不能去做个多少个私募基金，对，私募基金，才不我，才不能，真的，我讲我说说。哎，搿个倒是可以看得起做看，是吧？你分析分析情况。再帮分析分析看。今朝你海南到海冰冰，对，哎，现在还顺带你到娘家去，到娘屋里去，哎，海我嘛出去白相，这个不到10点钟过后又转来，那么再跟娇娇2个头一来出去的，侬前所有人全部转开，我屋里空出来，随时10里到2个头，今朝像同忙了。真的够文的2人，搿只中山看不出好的，到一讲么子中山。哎，那侬熬到了还是呢？不管，阿快，你再帮我想想办法。搿样子，来飞机，来打只电话，来寻搿个私家侦探来跟踪你，一直跟那里看看你到底在做啥。不来，就是好人多2年。苏菲，你把这条等了我上来出去，你哪去了？这趟我也帮不来呢。你看看你做个啥个事情啊？我分做啥事？刚比你搞到屋里啊？你啥闲话呢？少有个证据在我地那里。你听我说，我问。哪我问的呀？叫。我都想了，你哪会对我不浪费你个？哦，来这打手还的？没有，陈老师，这是误会。我为什么呢？伊个我不是你来事啊，那是我来事。你讲闲话。你想与我问？想我问？我来教室。教室什么随便？平常看你一本正经的正人君子啊，今朝都出搿样推家说事体来。光带我来想，拿侬我爸冰冰做亏，今天带爷娘屋里去，不仔细都亏得500块钿，现在出去。不是。我想你那要倒饭啊！500块钿就500块钿，你把出去开门啊！等我上来上去，侬啥带弄我车子？你屋里个蛋才把你太光了噻！孩子，俺讲完了，侬2个人侪讲完了。那除非教室真是好，做来是嘛？你给我滚！你讲的是爱种闲话呢？你今天滚啥滚？你干？
搞什么？我跟你讲，你忒使我失望了。我跟你夫妻是俺的女手子，冰冰啊是俺肚子，你对我会不来讲吗？我对在哪里讲法子？我哪跟你来不晓得吗？现在做啥子？我哪清啥法子？好好好，我讲不来听。我本来想等你两高头搞一个两人世界，却一顿烛光未出。我问家家，还有啥个好个地址不能一份浪漫？想出来，你看到？那个才是我亲手做、亲手贴上去的。我本来想夜里向待在房间里，怪他等你困在上了一口 I love you， 可是我对你的一份心，你居然讲啥么子？你来讲啊？你让想啥么子啊？甚至两个人一对狗男女，你，那个是哪帮我准备了？来，老公，老公来，baby， 老公，这个回来，老公起来，过来，过来，你哪着的呢？你哪会做一种事呢？你还在拧个了呢？你不搞做海我不是做呀？你搞做海你做，你搞做海你吃死，你吃死呢？你干嘛的？你娘带你呢？你娘弄的安排了我屋里向，我供你吃，供你吃，供你睡，供你动地，像懒腰这样供来。你不知恩不答一直跑里，你现在呢？你插人家呢？你都乖。不是个水平，我现在。你晓得我现在生意刚刚起来，对，你用了我是那个动力，我带辰光我10万，我100万还不呢？我别，你只要离开我屋里向，随便你赚1000万1个亿，等我付得高，滚！分我现在分3个动力了，出地动力，滚！哎呀，老公，阿仔，你好，哎。哦，搿个我生意还下来，哎，明年50万定薪。阿仔啊，侪是有个事体得来商量。我呢，现在碰到点问题了，就是搿资金浪向还缺个30-40万。没搿资金呢，我明年50万全部侪派趟的。哎呀，难得地方给你们。你大概有句话，神几万，神几万，你先弄神几万，其他我再想办法催。嗨，小梁，所以是阿娇，你再带我孩子，哎，那个没办法，那你。有桩事体托你帮忙。今天夜里向呢，我想到陈老师吃一顿浪漫的烛光晚餐，要做一个浪漫的气氛。那么你嘛，点子比较多个，唱一下没灵感。但我想想啊，哪样子可以制造一个非常浪漫的一个氛围？哇，施老师你简直太浪漫了！办法嘛，我想一下啊。动力不是问题啊。施老师啊，你真是个贴心的好男人。我要是以后有老公能像你这样多好啊！我告诉你吧，对于真心爱你的女人来说，浪漫跟钱木有关系。最省钱的往往是最浪漫的。啊？不会吧？只能给浪漫，你还上动力？不可能的吧？怎么不可能呀？浪漫跟钱没有关系的。我知道呢，最近有一种夜里会发光的纸星星，就是那种荧光的星星，你把它贴在你和陈老师卧室的天花板上，这样等到晚上，他电灯一关的时候，就会拼出一个 I love you 的形状，多浪漫呀！哎，佳佳，这个点子灵啊！在那个天花板上向，两个人在纸上上向，灯一关，啪亮出来 ，I love you！ 哎呦，可是这辰光神来是哭的呀也受脱个子。对。哎呀，哎，佳佳，我再放点音乐。儿子，
仔仔，大哥，冰冰，快回来！哎，你带怎么去的？陈老师，你不知道哪里有买，一会儿我陪你去买吧。林哥，哎，不过，小佳，你千万不能告诉陈老师啊，我要给他一份惊喜。啥事体能让我晓得呀？可是我来记啥？啊，不，你叫之前辣海讲你到学堂里向个事体。啥事体呀？我出去了啊。你到哪里去啊？我去外头去溜溜呀，去堆堆。那么搿个节，哎，等兄弟侬边边到到姚娘搭去。为啥去啊？外婆嘛，去几里瓜，逢年过节我们来想哪带，先侬们再回去带外婆屋里向，那么奶妈的呀，啊，那么让边边呢今在树根到姚娘屋里向啊。那么我不打电话你再出来，我打电话你再出来。你是光放了，你有啥问题？哎，姐姐，哎，陈老师，现在户外弄我家干准备去不闲呀？我出去随便走走啊。啊。最大。对呀。爸爸你也是弄的。宝宝。跟他一带出去。宝宝出去的。等熊妈妈呢，也到那带外公外婆搭去了。今朝你住了外公外婆搭，哎啦。刚才我们一带出去白相。可是已经白相，宝宝出去办事体，不是去白相的啊！你再说，这个阿刁不是到你刚刚白相追来吗？我可是这次一点点也没劲，你啥个么子也不帮我忙。啊，啥么子啊？那个小朋友哪口就搿样讲闲话呢？哎，那个上第二三点少几分钟呢？哎，我测试嘛，但是我举下掉呀，那测试嘛用些人的东西，哪有那种说法个？哎呦，那真的很鼻子。哪有动力了还呀？去，总总呢，不许带那个阿刁。我真都能想得出的，弄得了外头侪些能着里向事体的，人讲吧，家丑不可外扬，我是连面孔也没着呢。弄得了我哪敢好啥子法子呢？那后来来噻。啥人？我是私家侦探啊，不行。啊。我跟来了。哪跟的呀？我盯了。你不来，你没吃错，你有吃错个，你屋子开这个呢，我跟得了你了，真的。那么只有一个办法。啥办法？我的杀手锏。啥杀手锏？士兵队伍。士兵队伍。哎，那不是有 QQ 的嘛？啊。你拿着笔记本放在房间里。啊。上海那个 QQ，你再拿着笔记本上我 QQ，你两高头有 QQ 视频对话，你到了房间里做啥个事体，你谁看得见？还办法？啊是。还办法？搿么样子，我得先到冰冰带你娘娘屋里去。哎，你快点去，快点去。我这些快递再转来啊！啊，快点去啊！啊，送来啊，你别忘记他。烦的。我当然了，接着到做这份事，我去做特工啊！现在，反正我是中国的007。别开玩笑，老害怕。哎，这个被打来了。哦，打了。阿来了。哟，这个两个人住来的呢，来我来。你两个。哼，这个男人是不是乱弄个玫瑰花？这个世界上，几年不帮我买玫瑰花的，就是办嫩嘛。哇你！我有胡知道了。去死啊！来吃那个嘛。你哪弄许多困难？那这个困难还是太晃来晃去了吧？控制人嘛。哎，我才是为此对阵啥啊？
对了对啥？这样没用啊。咁哪办呢？这只能去看下去了。哦。哎，你讲我生不出健康的，那真的蛮像我呢。我的干活的都不得了。切，两姐一对半好，我干啥？证明咱看见是对咱我的种样子。哎，娇娇啊！哎，来，过来帮我忙吧。哎，来了。快点，你打烂我啊！慢一点啊！你打烂我啊！我来。哎，都演了，说菜。慢点说。哎呀，好了，哎呀 ，I love you。啊，这现在看着克林顿跟莱文斯基这是个叫戏啊！佳佳，哎，去挪灯柜的。哇，哎，佳佳，你快到床头来，上来看看。哎，那个 ，I love you。哎呦，这张也是设计的，来，太棒了。哎，那和明天洗了回来的困难。哎，快点，原谅，我们选择绿色；酿造，我们秉持传统；品质，我们追求卓越。造就了每一滴沙洲幽黄都闪烁着绿色的光芒。苏州德奥电梯有限公司董事长朱新民先生携全体员工恭祝苏州市民新年快乐，万事如意。金蛇贺岁，盛世欢腾，红蚂蚁鼓动新春第1会，幸福家装消费特权行动3月3日全线启动，全新品质，全新服务，给你最硬的消费特权。红蚂蚁高品质家装，你品味到的洋河大曲是1000年之前。降龙抱节去，金蛇送喜来。在这辞旧迎新的欢乐时刻，盛山珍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大吉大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平安幸福。蛇年吉祥，致丰堂拜年祝福，祝健康，新春报喜，致丰堂买3送1赠大礼，绿色天然致丰堂好原料，好功效，滋补养生，致丰堂品质好，口碑好，效果更好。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苏州圣爱医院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金龙摆尾辞旧岁，银蛇翘首贺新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苏州吴王大闸蟹向大家拜年了，恭祝大家蛇年行大运，万事更如意。爆竹新祝福，银蛇乐报春。绣娘丝绸给全市父老乡亲拜年了，在新的一年中，祝愿四海同春，百业兴旺，美丽中国幸福吉祥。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紫檀阁红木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1分钟还原秀发损伤。欧莱雅1分钟奢焕润发霜，3倍修护成分，发膜及护理，一抹一冲，解决干枯、分叉、毛糙、暗哑、脆弱5大问题。欧莱雅1分钟奢焕润发霜，你值得拥有。我来自苏州银行，我拥有银行金融功能，我具有社会保障功能，我还有公共服务功能，这就是苏州市社会保障市民卡。蛇年到，好运到。至此新春佳节来临之际，安德装饰全体员工向关心支持公司发展的各界人士拜年了，恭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心想事成，平安幸福。蛇年到，好运到。至此新春佳节来临之际，大润发公司全体员工向关心支持公司发展的各界人士拜年了，恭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心想事成，平安幸福。金蛇狂舞春天彩，玉树临风喜满门。在这辞旧迎新的节日里，苏州杜三珍恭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万事如意，阖家幸福。好德家享受无忧购物体验至诚服务，5星级购物享受建材家具一站购全，更有好的家装饰为你带来整体家居服务理念。好的家给你更好的家。苏州一家人，联通一家亲，中国联通苏州分公司，请您共同欣
欣赏。克林顿跟莱文斯基才是个叫戏啊！佳佳，哎，去挪灯柜的。哇！哎，佳佳，你快到床上来，来上来扣扣。哎，那个 ，I love you。哎呦，搿张颜色设计个，来。那和名字也写上回来，你看呢？快点，